大家好，我是中国公民，北京市民，北京市东城区居民司马南，欢迎来到南哥的频道。今天咱们得聊点关乎全球老百姓钱袋子，也关乎人类基本良知的事儿。不知道各位这几天看没看国际新闻，看没看全球股市和油价的走势？这几天全球金融市场突然就像是打了鸡血一样，股市蹭蹭往上涨，尤其是咱们老百姓关心的国际油价。布伦特原油和纽约轻质原油价格单日跌幅竟然超过了15%。在此之前的1个多月里，因为中东在那儿打仗，这油价可是一路狂飙，眼瞅着就要突破每桶120美元了，硬生生把全球许多国家的通胀危机逼到了悬崖边上。为什么突然暴跌呢？因为传出了一个天大的好消息，伊朗和美国这对针尖对麦芒的几十年的老冤家，据说终于谈妥了，达成停火协议了。这消息一出来，全世界的长枪短炮，各大媒体争相报道，许多善良的老百姓长舒了一口气，心想：哎呦，这可能蔓延成第3次世界大战的中东战火，总算是要告一段落了。咱们普通人过日子，图的不就是个太平吗？能源市场稳了，物价不乱涨了，少点战争牵连的不确定性，多好啊！可是，各位，如果您真的信了美国政客嘴里吐出来的和平2字，那您可就太天真了。这坏消息来得比谁都快，快到让全世界的老百姓甚至都来不及消化这份短暂的喜悦。所谓的停火协议，大概率要黄了。这根本不是什么带来和平的福音书，这就是停留在纸面上的一场文字游戏，是一场各怀鬼胎、毫无底线的政治表演。而在这场肮脏的表演里，最无辜、最可怜的依然是那些在炮火中血肉横飞的普通老百姓。就在北京时间4月8号凌晨，虚假的平静被彻底打破。伊朗那边率先甩出了一份声明，态度强硬到了骨子里。出面喊话的不是别人，正是伊朗议会议长卡利巴夫。稍微了解点中东局势的朋友都知道，卡利巴夫不仅是伊朗议会的一把手，他还是这次伊朗跟美国谈判的首席代表。他手里攥着的是实实在在的话语权，他说出来的每一个字都代表着伊朗官方最核心的立场。卡利巴夫这番话分量极重，没有半点外交辞令的拐弯抹角，相当于直接指着美国人的鼻子骂街了。卡利巴夫的意思总结起来就2层，每一层都像一把尖刀，直插美国霸权主义那虚伪的心脏。第一层意思，卡利巴夫说，我们伊朗压根儿就不信美国，从来就没信过。为什么不信？您琢磨琢磨，美国的建国史、发家史不就是一部反复违约、出尔反尔、满嘴跑火车的历史吗？远的不说，就说当年的伊核协议，多边谈判白纸黑字，联合国安理会背书的协议，美国人想撕毁就单方面撕毁了，不仅撕毁，还变本加厉地给伊朗加码制裁。一个把国际契约当成手指的国家，你指望他在停火谈判里真心履约？这不是滑天下之大稽吗？卡利巴夫看得很透，这不过是美国政客又一次的战略忽悠。第2层意思，卡利巴夫拿出了铁证。之前特朗普在公开场合可是拍着胸脯表态的，说伊朗提出的10点要求是双方能谈的基础，是实现停火的前提。结果呢，墨迹还没干，这10点要求里头已经有3条被美国人公然违背了，而且违背的理直气壮，连块遮羞布都懒得扯。哪3条被违背了？咱们一条一条给您掰扯掰扯，您听听这其中的逻辑。第1条，也是最要命的一条，关于黎巴嫩的停火要求，伊朗在10点要求里把话说得很绝。这不仅仅是核心内容，连中间跑腿帮忙斡旋的巴基斯坦总理夏巴兹都明白。白帝说过，这次美伊停火必须覆盖黎巴嫩和中东其他相关地区，而且必须立即生效，不能搞什么
你跟我停火，你去打我兄弟的把戏。可事实是什么？协议一达成，黎巴嫩那边的战火不但没停，反而更加丧心病狂了。以色列的战机在天上就像苍蝇一样乱飞，炸弹像雨点一样砸向平民区，这叫停火吗？这叫掩耳盗铃。第二条，停火协议刚达成，就有一架不明身份的无人机贼头贼脑地闯进了伊朗的领空，最后在伊朗法尔斯省被防空部队像打鸟一样给干下来了。协议里明确规定了，双方不得再侵犯对方领空。在这节骨眼上，在中东这地界，有胆子、有动机、有技术干这种偷鸡摸狗勾当的，除了美国和以色列，您还能找出第三家吗？这就叫表面跟你握手，底下直踹你下三路。第三条，美国人竟然公然不承认伊朗有浓缩铀的权利。各位，浓缩铀权利可是伊朗10点要求里的第6条，白纸黑字写得清清楚楚。作为一个主权国家，在国际法框架内和平利用核能，这是人家的合法权利，也是伊朗在谈判桌上咬死了绝不退让的核心底线。美国现在跳出来否定这一点，就等于把整个谈判的桌子给掀了，直接点燃了伊朗从上到下的怒火。说到这儿，南哥得跟大伙儿交个底，国际政治这盘大棋有时候看着就像变魔术，充满了欺骗、障眼法和层层套路。咱们普通老百姓在新闻里看到的，往往不是真相本身，而是那些霸权大国想让你看到的真相。这次美伊所谓的停火，从头到尾都透着一股子阴森森的诡异。这么大的军国大事，关乎千万人身家性命的事儿，竟然被搞得像小孩子过家家一样儿戏。咱们细细剖析一下，这其中有3个最诡异的地方。弄懂了这3个诡异之处，您也就看懂了今天中东这滩浑水的底层逻辑。第一个诡异之处，也是现在双方吵得最凶的地方，这停火协议到底包不包括黎巴嫩？这个问题听起来是个地理问题，其实是个关乎生死的战略利益问题。伊朗的态度就像一块钢板，没有丝毫商量的余地，停火必须包括黎巴嫩。为什么？难道伊朗真的是大发善心要去普度众生吗？不，背后的逻辑非常现实。黎巴嫩真主党是伊朗在中东抵抗轴心里最核心的盟友。这次人家黎巴嫩真主党为什么把身家性命都搭上，去跟以色列死磕？完全是为了帮伊朗牵制以色列的兵力，减轻伊朗的军事压力啊！人家为了你伊朗两肋插刀，把自己的国家都打成废墟了。如果今天伊朗为了自己能喘口气儿，转头跟美国签了停火协议，任由黎巴嫩真主党被以色列关门打狗，肆意屠杀，那伊朗成什么了？那成了背信弃义的小人。以后在中东还有哪个小兄弟肯跟着你混？在伊朗国内，老百姓怎么看政府？这是动摇国本的事情。伊朗绝对不可能答应。可以色列怎么说？以色列的态度比伊朗还横。以色列说，停火是你美国和伊朗的事儿，关我以色列打黎巴嫩什么事儿？我打真主党那是另外一本账。而且就在停火协议达成的当天，以色列用极其血腥的实际行动给了全世界一个耳光。他们对黎巴嫩发动了本轮冲突以来最大规模的空袭，短短10分钟内对100多个目标实施了地毯式轰炸。现场是什么惨状？火光冲天，浓烟滚滚，无辜的平民在睡梦中被炸得粉身碎骨，死伤无数，血流成河。单单是4月8号这一天，官方数据就报告了至少254人死亡，1165人受伤，这是伤亡极其惨烈的一天。各位，在所谓停火协议达成的当天发生如此大规模的屠杀，您不觉得讽刺吗？连联合国人权事务的高级官员都被气得浑身发抖，公开站出来谴责，说这是对人权的公然践踏。可是谴责有用吗？联合国在中东这片土地上见过了太多的生灵涂炭，
为什么以色列敢如此肆无忌惮、无法无天？答案不言而喻，因为它的背后站着美国。美国是以色列全球最大的金主、最大的军火供应商、最坚实的保护伞。特朗普政府的想法，其实跟以色列穿的是同一条裤子。特朗普在暗示什么？他暗示黎巴嫩真主党是恐怖组织，以色列这是自卫，这叫什么？这就叫指鹿为马，颠倒黑白。眼看着美国和以色列在这儿唱双簧，中间人巴基斯坦不干了。巴基斯坦总理夏巴兹此前可是当着全世界的面确认过的，停火必须包含黎巴嫩，而且这还是促成停火的重要条件。特朗普当初也亲口承认这是能谈的基础。现在你美国翻脸不认账，不仅把伊朗耍了，也把斡旋国巴基斯坦的脸放在地上摩擦。既然你美国人不讲武德，伊朗也发了狠话，不保黎巴嫩，这谈判就彻底作废。不仅作废，你们还别想从霍尔木兹海峡过一滴油。伊朗外长在记者会上把话挑明了，美国必须二选一，要么真心实意停火，把以色列这只狂犬拴住，要么咱们就彻底撕破脸，伊朗奉陪到底，一边谈停火，一边纵容以色列杀人，天底下没这样的道理。第二个诡异之处，关乎咱们每一个人的切身利益，那就是霍尔木兹海峡到底怎么个通航法。熟悉地缘政治的朋友都知道，霍尔木兹海峡那是全球能源的大动脉和咽喉，全球1/4以上的海运石油1/5的液化天然气都得从这儿过。这里要是被掐断了，全球能源市场立马瘫痪，油价能飞上天，引发全球性的经济衰退。特朗普宣布停火的时候，提了一个极其霸道的前提条件：霍尔木兹海峡必须全面、安全的开放。他还跑到社交媒体上吹嘘，说美国将解决航运拥堵，会创造巨大财富，甚至画大饼说，只要伊朗开放海峡，美国就帮伊朗搞重建、送物资。听起来挺美，对吧？但您细品特朗普嘴里的开放是个什么概念？他要的是美国掌控下的绝对开放，美国军舰想进就进，想出就出，伊朗不能管，不能收费，不能设卡。这等于是让伊朗把自家门口的防盗门给拆了，还要双手把钥匙奉上。霍尔木兹海峡可是伊朗对抗美国的最后一张王牌，是伊朗的保命符，怎么可能交给你美国？伊朗外长怎么回应的？他说，停火期间只要跟我们伊朗武装部队协调好，考虑到安全和技术问题，就能安全通行。各位听见猫腻没有？协调好这3个字大有文章。关于海峡的控制权其实有几种设想，特朗普要的是无主之地，美国说了算，但伊朗要的是这海峡归我管，你们的船要过得先跟我打报告，我同意了你才能过。如果是不友好国家的船，我直接拒之门外。甚至伊朗在10点要求里明说了，要对过往船只收取买路钱，拿来弥补战争损失。有人可能会问，国际法上霍尔木兹海峡不是用于国际航行的海峡吗？没错，联合国海洋法公约确实保障过境通行权，但在实际战争状态下，伊朗作为交战国是有权行使封锁权和捕获权的。伊朗完全可以利用这一点，限制美国和以色列的船只，而保障中国、俄罗斯等中立国的通行，这就让美国极其难受。所以美国副总统万斯马上跳出来威胁，如果伊朗不无条件开放，停火协议立即终止，美国要让伊朗承担严重后果。而伊朗这边呢，军方高层直接硬刚，海峡只能由伊朗控制，所有船只必须强制接受伊朗军方的协调。双方在这个问题上针尖对麦芒，没有一丝一毫的妥协空间。这协议还没落地就已经碎成渣了。第3个诡异之处，也是最让人拍大腿叫绝的，伊朗的这10点要求到底是个什么神仙剧本？当我看到这10点要求的时候，
我第一反应是揉了揉眼睛，这哪里是停火协议，这简直就是一份逼着美国签的降书啊！咱们挑几条核心的看看：一、停火覆盖全中东，包括黎巴嫩；二、承认伊朗制造浓缩铀的合法权利；三、美国从整个中东地区全面撤军，拔掉所有军事基地；四、美国要给伊朗赔偿巨额的战争损失；五、彻底解除对伊朗的所有1级和2级制裁；六、霍尔木兹海峡归伊朗管，过往船只交过路费。各位当家的，您看看这条件，每一条都是在刨美国的祖坟，都是在割美国霸权主义的肉，让美国从中东撤军。中东是石油美元体系的根基，撤军等于拔了美元的根，让美国赔偿战争损失。美国一向以世界警察自居，从来只有他抢别人的份儿，什么时候轮到他给别人赔钱了？承认浓缩铀权利，解除制裁，这等于是把美国过去20年中东战略全部清零。按理说，看到这种条件，美国政客应该直接把桌子掀了才对。可是最诡异的事情发生了，特朗普居然一口答应了，他甚至公开吹嘘说10点要求绝大多数都达成共识了。这是一场彻底且完全的胜利。这一下把全世界都给整懵了。伊朗国内的老百姓甚至跑上街头又唱又跳，以为真把美帝国主义给打趴下了。但是咱们静下心来，用老百姓的常识想一想，事出反常必有妖。特朗普心里卖的什么药？他绝对不可能真心接受这种投降式的条款。他之所以满口答应，大概率是因为美国现在国内经济压力大，大选需要政治筹码，或者是为了稳住油价而在搞缓兵之计。伊朗的高层傻吗？人家波斯人几千年的文明底蕴比狐狸还精，伊朗已经被美国骗了太多次了。当年伊核协议被撕毁是一次，前不久所谓停火暗地准备开战又是一次。所以伊朗表面上高呼胜利，实际上呢，他们的手指头死死地扣在扳机的护圈上，武装部队全天候保持最高戒备。只要美国和以色列稍微有个风吹草动，或者一旦2周谈判期满，美国撕毁承诺，伊朗的导弹就会毫不留情地砸过去。综合这3大诡异之处，咱们能够得出一个无比清晰的判断：这场所谓的停火，从一开始就是各方各怀鬼胎，为了各自短期利益而临时搭建的一个草台班子。黎巴嫩的炮火，霍尔木兹海峡的归属，那份形同降书的10点要求，这3个雷随便引爆哪一个，都能让整个中东再次化为一片火海。美国和伊朗之间几十年的血海深仇，从当年伊朗伊斯兰革命爆发，到后来的制裁与反制裁、暗杀与报复，这种结构性的战略矛盾根本不是一纸经不起推敲的停火协议就能抹平的。只要美国一天不放弃在世界各地搞霸权主义，只要他一天还在无底线的偏袒以色列、屠杀平民，中东这片土地就永远不可能有真正的和平。好，今天这期节目就跟大家聊到这里。南哥想问问屏幕前的各位，你们觉得美国的所谓承诺到底还有没有可信度？如果你觉得美国、伊朗就此停战将会达成和平协议，请在评论区打出个1。如果你觉得中东这场仗迟早还得打下去，甚至会越打越大，请在评论区打出个2。如果您觉得南哥今天这番话还算实在，帮您理清了点中东这笔糊涂账，别忘了动动发财的小手给南哥点个赞，点个订阅，顺手转发给您身边的朋友。咱们老百姓就得多看看世界大事，才能护好咱们自己的小日子。咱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